54岁荷里活影星 Matthew Perry 寻日被发现在洛杉矶屋企记录缸中溺毙。虽然警员在现场没有发现药物，但不少人猜测他的死因和毒品或者酒精有关。事关 Matthew Perry 自从参演《老友记》令他爆红之后，压力大增，多年来都饱受毒瘾和酗酒的问题困扰。在2019年，曾经因为过量使用鸦片类的药物，导致结肠破裂，几乎没命。当时的医生就曾经表示他只得 2% 的存活率。之后 Matthew Perry 都曾经经历过另一次的生关死劫。据悉 Matthew Perry 曾经接受过15次的戒疗、12次手术，同埋参加过大约6000次的戒酒活动，花费不少于900万美元。